今天的国际大事件，我们就来看看黑洞现在现出原形咯。这几天呢，国际间大家都在看这张照片哈，这就是这个我们台湾也在这当中的，也有这个神秘贡献的直播黑洞的照片。好，这神秘的这个大三角我们要为您解密之外呢，还有就是呢，这个黑洞啊，大家就说现在已经看到这个照片了嘛，所以也证实了爱因斯坦他的推论是对的。但也有人讲说这个人更强了，是谁呢？达文西。达文西500年前他竟然就可以画出卫星空照图，好，怎么回事？我们带来看看。文艺复兴大师达文西流传后世名画不计其数，但横甩现代科技500年的，不是最有名的蒙娜丽莎，不是最值钱的救世主，而是这一幅。This map from 2019 was compiled using satellite and aerial imagery. Leonardo da Vinci made this one.Around 1502, 16世纪初，达文西应军官波吉亚之邀，画下小镇伊莫拉地图，与当时其他画师创作的威尼斯、佛罗伦斯地图的艺术角度完全不同。这幅地图经得起 Google Earth 的考验，两相比对完全吻合。不过现代人有卫星，达文西凭什么 ？He probably used a type of disc that could measure degrees and had a little pointer to mark the angles of streets in relation to a stable point.Usually north. 专家分析，达文西可能使用罗盘定位，把2D 变3D. To establish scale, Leonardo also needed to measure the distance between all of these angles. He probably paced this out by foot, or maybe using an odometer with wheels that turned gears that measured distance by dropping a ball into a bucket at set intervals.事实上，十八般武艺样样精通，身兼医师、科学家、艺术家、工程师等多重身份的达文西，几乎每幅画作都暗藏玄机。知名的维特鲁威人就是经典范例。In this one sketch, Leonardo was able to combine the mathematics, religion, philosophy, architecture, and artistic skill of his age. 巧妙结合数学、科学、几何学，让达文西领先现代科技整整五个世纪。It's a map of Imola, but in the early 1500s.It was a map of the future, too. 只靠土法炼钢就能精准画出卫星地图，达文西左右脑都发达，无愧科技美学的第一人。三新闻综合报道。好，达文西哦，真是一代奇人，而且给大家留下了很多的谜团嘛。那另外呢，大家讲到说爱因斯坦他之前的推论也是完全正确没错的哈。我们讲到这个黑洞的部分，好，当然这几天大家讨论黑洞啊，很多人就会问说，那到底我们台湾哈是怎么做到的？我们的团队怎么这么厉害？还有就是呢，像是这个黑洞，它到底是怎么样知道说它是在哪个方向？我们怎么找到这个黑洞在哪里的？好，傅老师。好，现在主持人讲的问的这个问题啊，实际上非常的好。我们晴空万里的时候，我们眼睛往东方往上看，看到没有？眼睛往东山东往北看，东方的北，然后稍微偏西的地方，是不是有一个侍女 A 电波星系？对，预设的是 M87，这个地方就是这个地方，就是这个地方。对，这个地方距离我们大概是5500万光年左右的距离，因为光年在这边代表的是距离，对。所以我们为什么选这个地方呢？这是一个非常有学问的，因为如果我们这么远的距离，如果都用现在昨天我讲的那种虚拟望远镜的技术看得见的话，那下一步我们就会要看我们自己银河系中心。银河系中心的那个黑洞，这是我们的下一步。下一步啊！哇，那你昨天讲到这个望远镜，你说它的直径比整个地球还来得大嘛？对，对不对？9600公里，但9600公里是南北极，大概一个在北，一个在南。如果一个东一西的话，那还不到9600公里啊。那所以，我今天要讲的题目啊，主持人，你看，拍下比太阳重。65亿哦，那个是亿哦，65亿倍的黑洞，65亿倍的黑洞，所以表示说这个距离在5500万光年之外，我们的东面，同时它黑洞的重量质量是太阳的，我们的太阳哦，65亿倍，所以不但是体积密度大，同时距离又远，所以这个是超级重量级的黑洞，吓死人的大黑洞啊！我们看，我们黑洞有三级，一种是100个太阳，一种是在100个太阳跟现在这个之间，
啊，我们现在是超级黑洞，所以超级黑洞。我下面有一个 NASA， 这是 NASA， 我们昨天讲后才 post 的一个资料，就是 NASA 的在4月10号行文称赞这次的发现啊。注意到我们台湾的团队只是在这一次发现团队里面的关键中的关键，但是是团队的一部分，所以它的题目用的是 black hole， 就黑洞的影像创造了历史。整个的技术，我昨天讲了，地球就是一个望远镜的直径。对。啊，它算了比，因为地球的半径6378公里，它乘以二，直径大概10000多公里，它是9600，差不多是一个直径。嗯。同时这里面讲了，看了红字，它是有8个望远镜，全世界的8个望远镜，我后面又有一个红字，注意到一起运行。所以同时间一起运行的。哎、而且，对同一个目标。对。而且要100%的同步。100%快了也不行，你慢了也不行，他快了也不行，他慢了也不行，所以要怎么做到啊？这是很难吧？这个里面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同步技术已经突破了，嗯，哎，所以这个突破的下一步就是我今天要讲的，我左边这个就是他的几个望远镜，美国就是夏威夷提供了2部，嗯、所以是乘二，然后南美的也是2部，所以整个2部、2部、4部加起来就是8个。啊，然后左右边呢是8个不同的望远镜，像阿玛，像格陵兰呐、啊，像这个我们这个在夏威夷的 SMA 啊，八个望远镜全部在这个里面。然后这个里面他称赞，他说这次 EHT 这个团队要一项了不起的合作，他在数十年前，他用 decade 这个字，数十年前就已经在做这件事情了。紧接着这个里面下一步注意看。刚刚的8个望远镜，对不对？现在美国其他的望远镜进来了。第一个 NASA 的多波段的望远镜，钱德拉 X 射线跟伽马射线望远镜，来量红字 M87 的射流。注意到它上面有一个喷射流，喷射流它的亮度，同时修正以前我们对于黑洞不知道的所有的问号。注意到这就是重点了。下一步要做什么呢？昨天创下也讲了，下一步要做什么呢？现在告诉你了。第一个，它告诉你太阳黑洞四边这个粒子怎么会产生这么大的能量提升啊？它能量会增加，很奇怪。照理来讲，你这个能量吸进去啊，应该越来越少。对，它的能量越来越多。第一个很奇怪，而且戏剧性的喷流，怎么会有喷流？既然所有光线都进去都出不来，它怎么还有东西喷出来呢？所以表示说这些速度不知道，而且能量到底去哪里了？啊，不知道。所以根据这个东西，下一步要做什么？科学家研究了1000光年，在 M87 附近，这图这是他们已经照出来的。这个光线啊，忽大忽小，会增加，到现在还找不出来，有增加有暗小。照理来讲，黑洞应该越来越小嘛，它怎么会变亮？所以都希望透过这次的下一步，把更多的望远镜同步来找这个答案。是老师，你刚刚讲说下一步的话是要去看那个银河系里面的黑洞，对不对？对，看到没有？太阳400万倍。哎，我们刚刚是65亿倍，对不对？现在是我们银河系中心的下面一个黑洞，在射手座，太阳400万倍是它的下一个目标，而且这个里面、就是、好，老师你看一下画面，好、哦，是不是这个我们看到这个电视上这个画面？对，中间那个点啊，银河系的中间啊，这就是我们下一步要找的。下次看到的照片就是要照这个照片，因为远的、近的都有，现在已经到了。好，注意那个喷流，这是。这张没有公布的，左边就是那个喷流的照片。嗯啊，好，我们大家真的要拭目以待哦。好，下一步要看的是什么？就在银河系中间射手座这边的黑洞。好，刚刚讲到说我们台湾的团队真的是很厉害，他们的付出、他们的辛苦，现在都有代价了，大家都与有荣焉。